您好，欢迎收看 T News 联播网，我是主播林芳暖。新闻开始带您关心的是，疫情爆发时疫苗一针难求，台中市文心森林公园接种站几乎是全年无休，截至3月底已经成功开站超过了415天，接种服务逾4.7万人次。走过世纪疫情，将在4月30号熄灯，功成身退。来到台中文心森林公园疫苗施打站，现场空空如也，仅有零星的施打民众。施打的民众也比较少，所以我们在4月30就要做结束。那我们也很感谢施医师在那边坚守了400多天，提供市民非常方便的施打环境，我们非常感谢。那等到4月30这个结束以后呢，我们各个医疗院所还是有持续的提供各类的新冠疫苗施打。所以民众还是可以到各个医疗院所去登记预约。疫情爆发时，疫苗一针难求。台中市政府媒合小儿科医师，从110年12月开始进驻文心森林公园接种站，不仅在春节期间服务，甚至连清明连假也天天开打，解燃眉之急。截至3月底，已经开站超过415天，接种服务更超过4.7万人次。我们最高纪录曾经一个场次打过1475个，从中午1点一路打到晚上9点，但是到末期一个场次只有打12个人。在最后这个阶段呢，因为疫情已经趋缓了，也都在解封了，所以我们会在4月30号那一天就正式宣告打烊了哈，蛮方便，住这附近，而且这个路边那个捷运下来这边走过来就可以打了。会啊，很可惜啊，在这边打很方便啊。对。随着疫情解封，民众走过世纪疫情，为了妥善分配资源，文心森林公园施打站将于4月30号熄灯，成功身退。